去年的12月23日，我购入了20只奄美巨锹形虫的幼虫，养到现在正好满一周年，多数幼虫已经羽化了，一起来看看养得如何吧。奄美巨锹形虫是类似款巨锹中体型最大的品种，当然也是日本产巨锹中体型最大最粗壮的品种。它的体型最大可超过 80mm 以上，如水牛角一般弯曲粗壮的大颚，霸气十足，因此喜欢奄美巨的虫友非常多哦。奄美巨锹原产于日本鹿儿岛县的奄美大岛上，又是一种产于偏远小岛上的大型锹形虫呢。奄美巨锹的幼虫期大约6到8个月，我这次饲养大约4个月换一次木屑，公虫换3次木屑，母虫换2次木屑即可。但老实说，我觉得如果将换耗材的间距改成3个月的话，结果可能会更好。我使用的木屑是重见天日的 S7 木屑，混自己发酵的木屑，容器都是用 1.4 公升的圆罐饲养到羽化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奄美巨锹的蛰伏期非常长，大约是6到12个月，甚至超过1年都有可能，这点实在是饲养这种锹形虫的硬伤啊。话说从头，2021年12月23日，我购买了20只奄美巨锹的幼虫，这批幼虫大约已经二龄末了，稍微检查一下，然后先放回原本的容器继续饲养，等过几天之后确定幼虫都稳定了，确定在寄送的过程中没有造成受伤而死亡，那就可以换入新的容器中饲养了。这次购买后一周，12月29日第一次换木屑，由于这些幼虫都已经二龄末三龄初了，所以我直接用 1.4 公升的圆罐饲养。用木屑养锹形虫的话，木屑一定要压紧才行，木屑的湿度一般即可，大约握紧会结块但不滴水的状态为佳。过了大约4个月后，时间来到2022年的4月21日，这时候幼虫的体重似乎已经来到了高点，公幼虫的体重大约是18到25克，母虫大多超过10克，公虫体重如果有16克基本上就有机会达到 70mm 了。而且这阶段只要看体重就知道性别了，现在来看，或许第二次换耗材时应该将公虫换到更大的容器才对。又过了大约4个月，8月16日，公虫第3次换木屑，一样用 1.4 公升饲养，母虫不再换木屑，直接等羽化了。这时候我似乎发现这次饲养的最大问题点了，这次换木屑所有的公虫体重大多掉了2到4克，非常心痛啊。
第二次换木屑的时候，工虫要么用大一点的容器，要么大约三个月就要换木屑了。或许这样的结果会好一些，但现在也没办法了，只能铁头到底咯。现在是11月24日，我发现有些母虫已经羽化了，所以就先挖出来看看吧。仅仅换两次木屑，母虫就可以养出来了，而且体型也都还不错呢。燕美巨鸮的母虫刺鞘的条纹非常明显，圆圆的体态相当可爱呢。好了，重头戏终于要登场咯。现在是12月22日，饲养这批燕美巨鸮正好满一周年，大部分的工虫已经羽化了，所以我要把它们挖出来看看。第一只墨中21克，哇，看到它了，抓出来看看。哦天哪，超漂亮的啦，看起来很粗壮呢。你看这弯曲的大颚像水牛角一样帅气，深色的外形沉稳又霸气，实在太迷人啦。量一下它的体长，哈，71mm， 第一只就过70大关，真是太开心了。接着第二只墨中20克，但八月换木屑时似乎忘了帮他写记录了。挖出来了，哇，一样感觉体型不错哦。量一下，大概70mm， 不错呢。第三只墨中20克，抓出来了，哎呀，感觉更大只更粗壮哎。快来量看看体长，哇，可以量到75mm 哎，太开心了啊，真的是太美了。第一次饲养燕美巨就能达到75mm， 真的很满意了。当然啦，希望下一轮能有更好的表现啦。第四只墨中19克，哇，爆刺！哎呀，这只的刺鞘没闭合，那次收不进去了，真可惜啊。这只的体型感觉普通，量看看。64mm 左右。第五只墨中18克，抓出来了，体型看起来也不错哦。哦，71mm 还不错。第六只墨中只有16克，哎，体型出乎意料的大哎，量量看，70mm， 16克的墨中出来有70mm， 换肉率挺不错的呢。第七只墨中也是缩到16克，哈，体长一样可以量到70mm， 不错嘛。第八只墨中也是缩到16克，
结果也是 70mm。最后这只是比较晚羽化的母虫，哦，体型不错，有 41mm 哦。好啦，还有一些尚未化蛹的个体，我会压木屑帮他们吹蛹，这里就先按下不表了。这次的试育成果，除了一只抱翅的工虫 64mm 以外，其他工虫体长都在 70mm 以上，最大个体 75mm， 非常满意哦。至于母虫体型则在 38mm 到 41mm， 也是很不错的表现呢。虽然下一轮可能要等一年以后才会开始，但希望调整试育方针后，看看能否摸到 80mm 哦。对了，如果有兴趣饲养燕美巨鸮的朋友，可以到我们奈官方账号看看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边。喜欢我们的观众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和分享我们的频道，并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